打马超直接顺风开局，马超前期很弱，直接找他打。哟，好久没有见这么莽的马超了，直接抢啊兄弟。AA 啊，主要他没打到我，他要打到我他就死了。可惜就是他没有打到我，导致我血量比较高。哎呀，血量高就不好杀他。你还看让你看了没？看就要付出代价。刚才他开疾跑的第一枪没有打到我，他打到我，他刚才清线的时候他就已经死了。按理说他是那个连兵线都吃不了的，一不小心躲了一枪，让他小子占了点便宜，知道吧？来了来了，无所谓，我直接抢四级线，就是抢，飞你。不过对面这个打野啊，这个蓝这个英雄大多数都是蓝开的，所以他这一波应该到我这里了。所以这一波如果猴子来的话，就是一波精彩的二 v 二。二 v 二的情况下，我们需要补状态，因为他肯定是要藏视野的，我需要上去卖破绽的，对吧？我故意漏破绽，然后等打野出来就行了，对吧？这波精彩的二 v 二，没关系，我有那个背心，直接卡他装卡的那个平 A 了。这就是出装上的碾压和一个思路上的碾压。然后顺风的话就可以开始掌控全局了，先发育断线以后再去反他们家的野区。对啊，背心啊，就出这个背带裤啊。 AA 踩 A 大残打我就是不掉血，直接进，不解释直接进，好吧。他来了也没有关系，强行反。诶，怎么满血了？回血这么恐怖的吗？得走。哎呦，四分钟前反野的风险确实有点大，这个太正常了，风浪越大鱼越贵。这波帮我蹲能蹲到吗？这得看他的手法了。哇，这手法不行兄弟，你技能全空了。诶，他怎么会自己过来送啊？他不怕我秒他呀？我的伤害可不是跟你闹的，你在替我打吗？哦，交惩了，交惩就算了，还蹲，你想把马超给干碎呀？他本来就零杠几了，零杠三了，这波应该控得到吧？哇，又没控到，不过幸亏马超没有疾跑啊。哇，王昭君真的克制马超啊，他技能空的空成这鸟样了，都给他杀了。那可以推塔了，掉血推。王昭君太克制他了，直接 A 都 A 不出来了。空技能也能封走位，那二技能能封啥走位呀？二技能空了就是空了呗，没预判好就承认呗，还封走位，二技能能封啥呀？大招是封没问题，他尝试也二技能空了，说的空没毛病吧？我寻思 A 舒服。必须杀了你，真是，这个叫什么光头，坏我好几波好手，好像两波都是因为他杀的我。哎呀，我以为张飞吼了刚才。你一个死光头，我就杀你。
狄仁杰啊，在 A 窝，小迪也是不想活的小迪。来呀，上上上，死光头啊，死光头，光说发起进攻没人来，没屁用啊，我一个人一马当先没用啊，直接带上紧箍咒就只能发呆了。哟，猴哥伤害这么高吗？先减他攻速，让他戳不出来。咱们冰心是可以减马超攻速的，知道吧？耶，你这都敢上啊，我先去推他。好，我就杀你个死光头。哎呦，没事，一个大一个闪现。你个臭小子，我干不碎你！今天去去你丫的，去去去你丫的，行不行啊？非要跟我 PPP， 打不过了，谁告诉你打不过了？去你丫的吧，谁行啊？打不过了，我飞过去，谁行啊？谁行啊？打不过来，你怕不是在跟我闹？光头呢？光头死了一波了。哼，把我带回来杀你，客气客气。哼哼的拿下。